哎，好重啊！我拿一个大点的，就是不是有点小。我还有个链子，还金项链，意外发现。南海惊现价值3000亿美金龙王水晶宫，光是打捞就耗费30年以及30亿人民币，其中所发掘的黄金数不胜数，光瓷器就高达18万件。这艘沉船有什么秘密？沉船的主人是谁？打捞过程又有哪些困难呢？2002年4月，温暖的南海中，有一位职业潜水员正在执行作业，突然海底的一块木头引起了他的注意，这正是他多年下水的目标，一艘巨大的古代货船。当年英国为了找到他们的莱茵堡号，特地和我们合作，据说莱茵堡号装有白银6箱，西定 385.5 吨，因为一些不可抗因素沉没于我国南海阳江海域。如果能帮助找到这艘沉船，那么从中谋取的利润也十分可观。英方拿来地图标注了莱茵堡号的位置，我国在标注地点转悠了15天，仍然没有一点收获。眼看行动资金马上用尽，看着茫茫大海，专家感觉离回家的日子也不远了。突然声呐发出报警，海底有一些小型凸起，按照以往的经验判断，这应该又是海底垃圾，但是本着负责的态度，还是指挥一名潜水员下去一探究竟。海底的光线不是很理想，即使手上有着大功率手电，也仍然一片模糊。凭感觉潜入海底，果然摸到一块凸起物，因为海底安全系数过低，潜水员随手掰下一块标本就上岸了。经过清水冲洗，才发现这块标本竟然是一块木头。海底有木头代表什么？代表有文明遗存。经过专家仔细观察，这木头应该属于船上的桅杆。英方一听找到了，忙里忙慌的使用机械抓斗抓起来一坨海泥。由于此次行动是英方主导，所以专家并没有在意，直到清洗完海泥的那一刻，一筐筐的瓷器被清洗出来，这代表着这片海域下方有极大可能存在沉船，但是只有一些瓷器不足以吸引专家的注意。在第二次抓斗上来的时候，竟然清理出来一根金链子，发现了有价值的东西，船员们自然也兴奋起来，但是专家却发现了端倪，抓斗抓上来的瓷器竟然是宋代的景德镇窑瓷。专家这才反应过来，这根本不是英方要找的莱茵堡号，而是我国的宋代沉船。眼看英方还要用抓斗继续打捞，专家代表强硬制止，这是中国的沉船，应由中国解决。英方看态度坚定，也不好说什么。第一次探测打捞就此结束。整个看上去非常的漂亮，有些专家认为这种熔螺可能属于月光熔螺这一类的，整个那个螺就像水光闪闪珍珠一样，像珍珠。南海惊现价值3000亿美金龙王水晶宫，光是打捞就耗费30年以及30亿人民币，其中所发掘的黄金数不胜数，光瓷器就高达18万件。这艘沉船有什么秘密？沉船的主人是谁？打捞过程又有哪些困难呢？1987年4月，打捞船缓缓驶回港湾，将第一次打捞的文物发往广东省博物馆。接触这批文物的专家当时才25岁，入门考古行业才仅仅2年。这批文物之中，他最感兴趣的就是那根金链子，总长1.7米，重566克，表面有鎏金工艺。金链子一端打造成了挂钩，另一端则是几个金环，金环下有着醒目的葡萄刻花，带着几分异域风情。经过专家的考证，这应该是一根中亚地区的金腰带。如此奢华的金腰带，让专家们对沉船上的宝藏更是神往。但是奈何80年代的考古技术尚不发达，只好先将此事搁置，到2002年早早的再次启动这项发掘计划。海底的发掘工作十分耗费资金，甚至要高于陆地上的10倍之多。但是没有办法，如果放置不管的话，会有一些文物海盗将沉船拖到公海进行打捞，且为了文物的独特性，甚至会将相同的文物打碎。碍于这一点，专家只好先将沉船保护起来，发展海底考古的事业，是对这些文物海盗最有利的一击。由于资金的不足，这项工作也只停留在培养专业人才上。直到日方提供了30万元的资金支持，这项工作得以开始进行。工作第一步，先要找到沉船，探测船接手这一任务，先行出发。配备有先进雷达的探测船，接连几天都没有发现一点沉船的痕迹。难道说还是来晚一步，让文物海盗得手了？所幸15年前中英合作时的专家代表就在这艘探测船上。根据脑海中的记忆，
以和雷达探测图对比，专家表示向西偏移100米进行探测，果然发现了熟悉的海底垃圾，随即派出潜水员一探究竟。水下视野仍然浑浊，直到潜到海底已经是漆黑一片，凭感觉在海床上摸索，忽然摸到一块硬物，不想那么多，连忙联系队友，至此这艘沉船再次被锁定位置。哎，好重啊！我拿一个大点的，就是有点小。我还有个链子，还金项链，意外发现。南海惊现价值3000亿美金龙王水晶宫，光是打捞就耗费30年以及30亿人民币，其中所发掘的黄金数不胜数，光瓷器就高达18万件。这艘沉船有什么秘密？沉船的主人是谁？打捞过程又有哪些困难呢？经过一系列的探测，终于锁定沉船的位置，但是问题紧接而至，这么大的沉船要怎么进行清理，或者怎样运往陆地呢？专家想到了围堰。围堰是桥梁在施工时，工作人员用钢板围住一个密封区域，随后将水抽空，再浇筑混凝土，这样就可以在水上建造桥墩。进行商议，初步建立了一个可行方案。另一边，建造一所陆上博物馆，以接纳成功上岸的沉船。专家们计划建造一个集装箱，用箱体包住沉船，随后压上重物沉入海床，完全包住沉船之后，再将箱体周围的淤泥清空，用钢梁插入预留的孔洞，形成底部，随后起吊整个箱体，带着它离开海底。计划成功实施，沉船成功进入名为水晶宫的博物馆中，随后就可以进行文物的发掘工作。博物馆之中传来一阵惊呼，在船体的左船舷的位置发现了一个漆帘，漆帘之中存放着大量的金器、金戒指、金项链、金耳环，全部都带着一些异域风情。这不禁让专家有了对船主人的猜测，难道这艘船是为外国人所有？随后便打破了疑虑，船舱之中保留着18万件瓷器，全部都是来自宋代的民窑。如果是外国的商人，不可能有如此之多的中国瓷器，而且还在船底发现了一个红色漆盒，这更加表明了船主的身份。至于那些异域的金器，应该是异域商人的随身首饰。整艘船清理完毕，也并未发现人类尸骨，也许他们在遇难时全都幸运地存活下来了吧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有什么想法可以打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感谢你的耐心观看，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